欢迎来到烤箱一丁，用烤箱轻松做出美味小点心。今天要做的是红萝卜蛋糕，需要的材料有：我们先把红萝卜切块，放到果汁机里面。 把油倒进来，搅拌均匀。把红萝卜倒进来，搅拌均匀。 搅拌到没有面糊的颗粒就可以了。